去年11月，台中这名黄姓男子疑似工作问题跟金钱纠纷，涉嫌杀害与自己同一个直销公司的同事，施姓男子。1月4号，台中地检署侦结这起业务员杀人案，因为符合故意犯罪，因而发生死亡结果者。1月5号上午移审台中地方法院，也因为国民法官制度在今年元旦后正式上路，台中的这起杀人案也成了全台第一件由专业法官跟国民法官一同审理的案件。本院已经完成了电脑分案，分为112年国审重诉至第一号。根据国民法官法的规定，只要年满23岁，而且在地方法院管辖区域内继续居住4个月以上的中华民国国民，就有被选任为国民法官、被位国民法官的资格。但也有一些限制，例如被褫夺公权，或者曾受有期徒刑宣告确定等等，不得被选任。国民法官是要由合议庭的法官，再依照国民法官的程序，他会先进行准备程序，其后再进行所谓的国民法官选任程序。那依照选程序再选出6位国民法官以及1到4位的被位国民法官来进行审理。国民法官新制正式上路，在这之前，各地方法院其实都已经开过多次国民法官模拟法庭，国民不需要主动报名，因为国民法官都是等闹劲哎，随机抽选后进入审核复选，再从复选名册中选取候选国民法官，通知参与选任程序。而被选上国民法官后，如果没正当理由却没有到庭，可处新台币30,000元以下罚锾。但如果是70岁以上，或者是重大受灾户，具有教师或在校学生身份，重大疾病伤害、身心因素无法执行国民法官职务等等，则可以向法院说明理由，表明拒绝担任国民法官。民国115年以前，符合国民法官审理案件的，主要是故意犯罪因而发生死亡结果者。台中地院估算，辖区一年内可能就会有20到30件由国民法官参审的案件。TVBS 新闻吕正成、洪彩文台中采访报道。掌握全球情势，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